59.9块，抢一台万利达大品牌8档风力可调节的智能遥控落地风扇哈。但它这个价格呢，咱一个抖音账号你只能去拍一单，你拍多了老板不会给发货的，因为今天这个价格好吗？真的降了，比那个批发价都还便宜了。它这个可是去年夏天一个大爆款，卖199可火爆了。之前买过的家人们肯定都是知道的哈，但你看看现在都已经降成啥价了？59.9块，直接包邮送到家，就这个价格，真的比之前便宜了一半都不止呢，抢到就是赚到。不过纯靠拼手速。今天拍下的呢，老板还额外给咱赠送一个这样遥控器呢，这样咱不管是躺在床上、沙发上追剧的时候，远程开关风扇用起来就可方便了。你不要嫌它这个价格便宜啊，你看人家不是什么杂牌子，万利达大品牌的。几十年的国民老品牌，人家这个品质就可好了哈。而且你看人家这个后面呢，全都给咱带这样的一个防伪码，咱回家先扫码哈，先拿回家用个几天，感受一下它这个风力，你觉得好用咱再留着，不好用呢直接给它退回去，没有一丁点后顾之忧的。但是它这个活动呢，也就做这2天哈，等到这个销量一旦冲上来了，肯定没有这么便宜的价格了。而且呢，就你像这种万利达大品牌，人家这个电机呢做的就非常的好。你看，它给咱采用的都是这种同心的一个电机，能9吹9用，不发热不发烫的。就这一台你拿回家用个10来年啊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今年呢，还给咱们全新升级的这种7叶片的一个大风扇，这可不是市面上那种3叶5叶的，像这种7叶片呢，它的风力更大，风劲更强。就你在10米开外都能感觉到它这个凉风真的特别的爽，而且吹出来呢也很舒适。前面还带有这样一个超大液晶显示屏，总共有8个档位可以调节它这个风力大小，大风小风、中风强风哈，你想咋调就咋调，别提多方便了。而且呢，还带有9个小时的定时功能，晚上睡觉之前呢，直接把这个时间给它定好，到了时间呢，它就会自动关了，你就不需要半夜起床关电风扇那么麻烦了。有了这个之后，真的太方便了。最关键的是哈，它可是一台空气循环扇，可以大范围的广角送风，就房间里面每个角落哈都能够被它吹的是凉飕飕的，别提有多得劲了。40瓦的一个额定功率哈，就特别节能省电，你哪怕吹一个夏天啊，也用不了多少度电的。像这种风大阴轻，没有任何噪音的，真的就可好用了。风扇的高度呢是1.1米，网罩的高度呢是有一个40公分的。你像这种加大号的尺寸，颜值度特别高。你说这种白色的多简约大气啊，可上档次了。最主要今年这个价格真的太划算了，老给力了。59.9，你能买到万利达大品牌，还是这种7叶片的静音落地电风扇，并且呢都带这种一个遥控器的。你看它这个用的都可方便了。现在活动啊马上就要结束了，你们要刷到我这条视频的，赶紧都去看一眼哈。这要是有货，几十块钱到手这样的一台，趁划算啊，给家里面都去薅上这样一台哈。如果说100来块钱呢，你们那就别拍了，说明这个活动啊那都结束了。